皮好兴奋哦，他想和我们一起去划船，早早的就让我给他穿上他的救生衣了。结果，爸比不让他去，因为出于安全考虑。Lady, go! 今天天气真好，蓝天白云，开车5分钟就到湖边了，离我们家很近，好方便哦。开始下船喽！纽约喜不会被称为 Garden State，真的是好多的公园、湖泊都是免费的，而且很多地方都可以下船，很方便呢。想想以前住在纽约法拉盛，很多时候呢，假期有事时有时间，但是一想到出行，要不就塞车，要不就要去很远的地方，有时候呢就会打消了这个念头。感觉每次出去玩都要去到很远，要不就是 Long Island，要不就是 Upstate，都要扎车很远。船已经顺利下湖了。嘿，快点快点，上船上船，上去上去，我两个在里面推，上了上了上，上去上去上去，没踩水了，没踩踩水了，直接上去了，上船进咯，上船进，扶担扶担，扶着扶着扶着，上面上面扶担，哎嘿、哎、我等等了，猛干有，快给我。姑娘们都不会游水，所以呢，都得把救生衣给穿好。总游要紧。开船喽！因为这个船比较小，只能承重大概500多磅，就让他们父女四人去 happy 喽！哇，我得要整个来接你的，三妹，三妹，2 hours later. 欢迎回来。下船是个技术活，上船同样是个技术活。看看两个大男人，怎么样把这只船儿弄上那个 trailer？ 这个男人还不错，技术还算娴熟。OK，搞定。Ice cream 车永远都是孩子们的最爱。小船拖上岸，准备回家。啊，去公园撑一下吧，去。